太阳风暴导致6000架飞机出现故障。就在昨天 ，Jetstar A320 全球停运，很多朋友到了机场才发现自己的航班已经取消了。这次混乱的原因是欧洲的飞机制造商空客突然宣布对6000架 A320 客机进行紧急召回并维修处理，范围之大前所未有。起因是上一个月一架空客飞机发生故障，最后紧急迫降。经调查得出结论，太阳耀斑干扰了飞控数据，存在重大的安全隐患。于是为了规避风险，空客于当地时间11月28日正式下令，对全球6000架 A420 飞机实施远件升级。这是空客55年来最大的召回行动之一。下一个视频我们就要聊一聊最近太阳的异常活动。